1名呢，又给他拿了个最后1名，拿个第2名。啊，我们等会儿最后10秒的时候，每人守一个墨镜就可以了哈，每人守一个墨镜哈。哪里来的？不，阿里来跳舞来，兄弟们跳舞来，好久了。兄弟们，那个 KT 跳舞来了，因为疼我了，在跑了不中。像你，那林子杰拉上麦唱个歌来。林子杰，你上麦唱个歌，把他大哥给他勾过来了。啊，不要大意啊，没事，应该是不出问题了，跳舞是吧？小心啊，这个加成，二哥过来，二哥让他动，他能动，他动到。二哥动了，打！兄弟们不能跳啊！一起追，来！兄弟们，墨镜李华彤跑出了气球，能追的一起追，兄弟们，一起追，跟二哥差的不多。我觉得二哥怎么来大哥了？我去，来大姐了，对面来大姐了。感谢我美姑姐，后排哥姐们跟上去，来，后排大哥大姐来跟上去，来，我去！按个锤哈，打他屁股。好，大可爱跳舞了哈，咱们大可爱跳舞，打3文分了，打3文分可以跳舞了吧？二哥会跳舞啊？先跳再说。没事，反正我们跳个舞还来得及，来，小心会偷哈，可以跳40岁。感谢兄弟们公平把我娇姐还有面姑姐打到框面上，扣一波，感谢。别大意，二哥这个人差不多哈，应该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是拿下了。他那个大姐好像也是国外，一直冲不了，人冲我干废他，真的，说实话。他那个大姐也是国外。你不要一直压个，你等下会死在我手上，我跟你说。你昨天一直压个被我打得趴在地上，你忘记了？啊？你昨天一直压个被我打得趴在地上，你忘记了？动给我看来。动给我看，你昨天这样子被我按在地上摩擦，你忘记了是不是？有吗？我怎么不记得了？昨天中午的时候你忘记了？有吗？你不要太嚣张，我跟你说，阿爹高。哎呀，我不记得了呀。但凡我有个大哥进来，把你屎都打出来，你相信吗？我跟你讲，你大哥进来把你大哥都给你打破产，我跟你讲。阿三啊，你不要太狂，我跟你讲。这是我大哥大姐的零花钱，懂不懂？什么叫零花钱？你没心态啊！你算什么流屎啊！我就问你，你说什么东西呀？二哥，你没心态呀？要不来这样子来，喂，二哥，喂，有录屏，我等下把录屏发给他看。急了，他急了。什么？等一下，家人们，狗急干嘛？狗急什么？跳钱呢？狗急什么？跳钱呢？我跟你说，林俊阳，没到最后1秒啊，你不要嚣张，也不要谁输谁赢。3万分够了，压得你死死的。而且他真的可能会偷啊！不听他说话了，他这个人有点粗鲁，脾气有点不好啊。狗急咬你屁股。大哥来玩一下。小心啊，一起手，小心一起手啊！我知道，肯定这把要小心啊，要不是不小心的话，啊，家人们要小心了，一起手啊！来，加成过下，一定要守哈，兄弟们，打了这么3万多分，不守就白打了啊！对，一起守，我娇姐发话了啊，兄弟们，一起守。后排大哥大姐啊，这是最后一个加成了哈，按个锤力，啪给一锤女，啪给一锤妹。兄弟们，这帮上单拍的给李华彤啊、妈妈生啊、娇姐、妹姑姐、东尼哥，还有我欣姐、林姐、考委员大哥、林子姐，咱们大哥大姐啊，我们慢点打哈，慢慢追，慢慢打。如果说他动的很多，我们再守大界；他动的不多，我们守小界，好不好？啊！来，加成过一下，还差3个加成了。昨天让二哥给嘚瑟了，今天不能让二哥嘚瑟了啊！
等一下上来一个就追过来了。他一根抖音1号是15000分，15000分加2万分是3万5，3万5我们3万1，我们每人打一个。兄弟们加成过一下，快点，是不是还差一个加成啊还？差一个。快点，加成，快点！没送过小心心的，一人送个小心心，快点！卡住了。啊，卡住了，应该是过了，啊过了没有？过了。兄弟们准备好来，1.5倍，做好准备。小心心来，小心，有加成，有加成来。有加成，加成，兄弟们，一起干了！所有哥们们，能打一个热球，能打一个跑车，直接打来，兄弟们，直接打！有没有哪位大哥帮忙打把手？直接打，兄弟们，直接打，来给你们打加成，来，兄弟们，直接打加成，来给你们，直接打加成，兄弟们！有没有哪位大哥大姐能帮忙打把手，来给你们？谢谢我棉花糖。于姐来，所有哥你们来，小心了啊！看好他的血条来，一人一个礼花筒守一下来，一人一个礼花筒来，不用上大姐来，所有哥你们来，压好他的血条来，因为我们还有最后一把，不要把票都用出来来，不要把票都用出来，所有哥姐们来，不要把票都用出来来，守一守来，守一守加成来，别让他偷加成了啊！守一守加成来，感谢我妹姑姐，感谢我娇姐，守一守来。他动不了了，可以了，飞起来！感谢娇姐，谢我娇姐。不要艾特大姐，欣姐不要艾特大姐，不要艾特大姐没空，不要艾特她，没事。要偷飞艇，偷个屁！他要能偷，他直接打了，兄弟们，直接公平2个字拿下！我要是3万6千分，要是被他偷了，所有的惩罚我一个人来扛啊！哎，3万1了，哎，收他，兄弟们，收，一起守，所有哥弟们一起守来，打了这么多人不能白打来，兄弟们上来了，家人们来，差的不多，一人帮我再守一点点就可以，守一点点，守一守，花快了，兄弟们。感谢娇姐，后排大哥大姐一起打，不要让我娇姐一个人杀，别让我娇姐一个人杀，兄弟们，别让我娇姐一个人杀，打！哦，吓死我了！兄弟们，你欣姐，不，你娇姐跟我这边玩心脏啊！我在刚说完说，他这要是36万分，他这3万6千分能追上来，我惩罚都足了。什么3万1呢？我吓我一跳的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种局面是最好的。为什么？我们宁愿多打，没有白打，对不对？这种局面就是宁愿多打，也没有白打。兄弟们来，公平4个大字，感谢娇姐女神，还有感谢我妹姑姐，谢谢我欣姐，谢谢我。上的哥姐们，帮我一起艾特，帮我艾特一下，然后有需要买牛肉了哈，没有做我妹姑姐，帮我点个关注，妹姑姐真的也是把我当亲弟来看，真的对我还很好。然后我欣姐也特别疼我，欣姐有空就买奶茶给我，有空就来，真的，我欣姐真的对我也没话讲。还有我林姐、都尼哥，真的，那都尼哥是我们唯一的，你讲啊，都尼哥是我们红团里面唯一一个男的。唯一一个男团是不是？啊！感谢我娇姐，谢谢我妹姑姐，谢谢我都尼哥，谢谢我林姐，谢谢我欣姐，谢谢我考委员哥，谢谢我林子姐，谢谢我秦星宇姐，谢谢我秦星宇姐，谢谢我养乐多姐，谢谢我青青姐，谢谢我青林姐，谢谢我四季姐，谢谢我王梅姐，谢谢我爱马仕姐，谢谢我华丽邂逅姐，谢谢我双姐，谢谢我小可爱姐，谢谢我欧野姐，谢谢我三处记忆姐，谢谢我魔鬼步伐，谢谢我魔鬼步伐姐，谢谢我爱跳舞的小林姐，谢谢我印姐，谢谢我失眠画家哥，谢谢我妞妞姐，都不用我画家哥出手，谢谢我英姐，谢谢我芙蓉弟，谢谢我月亮哥，谢谢我红红火火姐，谢谢我温存姐，谢谢我快乐人生姐。你看我红红火火姐这么，大家我刚考呢，这光头哪点样？都还没动呢。你几分？8分是吗？有问题吗？没输。有问题？正常，没输。我问你说，我现在8分有问题吗？闭嘴吧。啊？
你行不行啊？来，直接5分钟的无声啊，都不能说话，直接开了。你几分了？他几分了？等一下，你4分是吗？对，等一下，我算一下。等一下，我算一下。等一下，算分算一下，直接开始吗？我算一下分啊。那你等一下算啊！你8分，我6分，他应该是4分，他得第1名7分，我得个来第2名。 5分钟的无声，打满8个兔兔，再能上其他礼物啊。